来啦，宝子，有眼光，闻着味儿都香吧？这款 buff 猫粮是从天然植物中提取出活性成分的，当中包含有白术、黄芪、山药、茯苓、马齿苋、乌梅，每一块肉那都是经过层层筛选的。哎呦我，你多久没刷牙了？咋感觉你肚肚不太给力啊？受不了你，赶紧吃这个，呵护好肚肚健康，吃得香了才能和我贴贴闯天下。哦，忘了跟你装完的，等会儿。客官请慢用。